纸上谈兵种有着什么不为人知的错误？学富五车的背后又隐藏着怎样的求知不变？从抄书郎到批量印刷，文字的传播又蕴藏了古人哪些智慧？解码科技史，为您讲述印刷术的千年变革。纸上谈兵，这是一个我们中国人啊家喻户晓的成语，随随便便哪怕是找上一帮小朋友来问一问，他们都会脱口而出。这说的是赵括的故事。说赵括呢只会读他爸爸的兵书，但是呢自己不会打仗，所以呢导致了秦赵交战的时候啊长平一役啊赵国大败，最后白起坑杀400,000降卒，这是历史上赫赫有名的一个事件。所以啊很多人一说问问他，哎，纸上谈兵这个成语是从哪儿来的，肯定有人会告诉你，太简单了，史记啊廉颇蔺相如传。但是不知道大家翻过没翻过史记廉颇蔺相如传这一段故事，这里面除了提到过一个书字儿之外，根本就没有谈过纸。想想也对啊，那个年代哪来的纸啊，人们无论是书信往来还是公文送递，大部分呢都是竹简木简，这个时候是没有纸的呀。所以由此可见啊，尽信书不如无书，有的时候我们真的啊是被带到沟里去了。这个成语的出现其实都得到宋元年间了，首先出现了纸上兵，然后慢慢的才演化出来了纸上谈兵。那么其实说到了这个成语的演变呢，某种程度上我们也可以看得出来，看得出来什么呢，那就是在中国历史上啊印刷术的一个演化史。今天我们要说的主题就是印刷术。在印刷术出现之前，文字的传播方式经历了漫长的演变过程。首先在书写材料的选择上，古代两河流域的苏美尔人使用泥板记录文字，而古埃及人则将纸梭草编织起来在上面书写。中国先民为了记录文字传播文化，曾使用过陶器、兽骨、青铜、玉石、竹木、丝帛等。而在这一过程中，我国使用最早、时间最长、应用最广、影响最大的书写材料是竹片和木板，用它们制作成的书籍形制被称为竹木简牍。从公元前21世纪至公元4世纪，竹木简牍在中国作为文字载体使用的时间长达2500年左右。在我们国家很多的出土文物当中，能够保存文字的很多载体，大多数时刻啊都是我们所见到的木简、竹简。不过呢，当我们去博物馆的时候啊，看到的木简、竹简呢，一般都是单个的，很少有人呢给你真正编辑成古人的书。那么古人的书又是什么样子呢？这个时候又会出现一个成语“伪编三绝”，说的是谁呢？说的就是孔子。当年呢，这些竹简他们不是单个的啊，当然有的时候呢，那么一条简短的公文或一个书信信息的话，有可能也是一小条。可是如果真正的是一部书的话，那自然要把它编辑起来嘛。怎么编呢？其实就是用啊这个牛皮绳子或者其他的绳索一条一条的给它拴起来。据说呢孔子读书啊读到什么程度，来回的翻啊来回的翻，把这个皮条都给它翻断了，所以伪编三绝就有了这么一个成语。想一想吧，那个时代的人呢读书是多不容易啊，
首先要在竹简上面啊，你要想写下自己一些心得，你就得准备一些相应的工具。除了我们所熟知的笔墨之外，恐怕呢你还得准备一个削刀。另外呢，也有人说我们现在看到的呢，像燕国的大刀币啊等等，这些古代钱币呢，多少是有一些啊削刀的影子的。那个时候的书写工具啊，其实就已经是比较丰富了。那么我们说当时的书籍阅读起来有什么麻烦呢？就是实在太沉了。沉到什么程度？随便咱们找一个这么粗的竹筒，哎，您扛一扛，扛上这么一截，您试一试它沉不沉。我们那个时候啊，形容一个人啊，形容一个人非常有才华，我们怎么说呢？才高八斗，学富五车。我们乍一听学富五车呀，好像马上脑子里出现的是什么呢？五辆硕大的大货车，里面搁满了书。倘若按照我们现在的标准，这个人要是把一辆载重几十吨的货车上的书全部读完，那我们称呼他是大学者没问题。但是在那个年月，这个五车到底能装多少东西呢？我们常用学富五车来形容一个人学识渊博，那么在竹木简牍的古代，五车书到底有多少呢？如果按照墨子的记载，墨子制造的车马能装载50担的货物，秦朝时的1担折合下来约30千克，5辆马车就是250担，1500千克，也就是约1.5吨的重量。重量是不少，但如果换算成我们现在看的纸质书籍，会有多少本呢？2007年，一位老者将《本草纲目》在竹简上全部抄完，竹简一共重达128千克。按照这个比例计算，春秋战国的五车书放在今天，大概相当于10几本《本草纲目》。那么其实想一想，中国古代的印刷史啊，我们往往可以通过成语来总结。前面我们说了什么呢？纸上谈兵。还有什么呢？尾编三绝，接下来是学富五车。那么剩下的有一个词儿就特别的重要了，这个成语也可以体现出啊中国古代印刷术或者说是文化传播过程当中的一种现象，名字就叫做洛阳纸贵。春秋战国时期的竹简不仅质量重，占用大量空间，而且一卷竹简上写的字数也十分有限，因此想要进行信息传播是很困难的。为了解决竹简笨重不易携带的问题，经过人们不断的尝试，到了西汉初年，蔡伦发明了造纸术，从此文字的书写有了轻便合适的载体。然而没有印刷术，书籍依然无法实现大规模的传播。那么当时的人们是如何获取书籍的呢？这就要说到一个成语，洛阳纸贵。洛阳纸贵这个词儿啊，看起来很简单，就是说呢，左思左太冲花费了很多年的时间写下了三都赋，人们争相传抄，导致啊这个街面上的纸都快卖光了，所以纸价自然也就上涨了。那么从往根儿上倒呢，左思左太冲这个人呢，其实要说文才还是不错的。那么他呢有一个最大的缺点，就是长得丑。按照史书上说啊，说他丑绝啊，或者说绝丑，长得极其难看。在当年呢，他生活的那个时代啊，社会上非常流行啊看到那种风度翩翩长相齐家的男子。据说呢，潘安走在大街上啊，坐这个车，大妈们大姐们小妹妹们都出来看，哎呀好啊潘安啊真漂亮啊，哗哗哗哗哗就使劲往他那个车里扔各种水果，瞬间这个车里的水果都能给堆满了。据说啊，说左太冲左思看到这个场景也很开心，我也来一趟吧，坐上车咔、从城里招摇过市。于是大家伙又凑齐了，这回怎么凑齐呢？就是榴莲呐、菠萝呀、都往他身上拽啊，呱呱呱的。当然那个年代没有这些啊，就砖头瓦块，甚至还有人冲他啐吐沫。说左思呢就受到了很大的刺激，我明明是一个可以靠我的才华吃饭的人，我何必靠颜值来吃饭呢？于是就潜心进行写作，经过调查，经过精心雕琢，终于写出了赫赫有名的《三都赋》。当时的文坛领袖还亲自为他推荐，
所以大家伙就觉得，哎呀，这是一篇好文章啊，大家伙都来看吧。可是那个时候啊，没有印刷术。哎，这就说到我们的关键点了，没有印刷术，我想看书怎么办呢？咱们就只能折腾手抄本了。这个手抄本啊，就是从那个时候其实有了这样的概念。因为在那个时候还有一个职业是什么呢？替别人抄抄写写，这种职业呢就是所谓的抄书郎。那么一说到抄书郎，我就不由自主都会想到啊，这个投笔从戎这个成语了。其实说的班抄啊，它就是一个抄抄写写的抄书郎而已。那么他当时哎一想，大丈夫怎么能一天到晚就干这么点事儿呢？啪，笔扔人家啊，万里赴戎机去了，建立了一番不世的功业。当年这个职业是非常普遍的，普遍到什么程度呢？在史书当中，对于他们每个月的生活还专门写了一笔，大意就是啊，这帮人你别看挺辛苦的，但是每天其实挣的不太多，也就是将将够自己糊口的。可以说呢，每个月都把这钱呢花的是干干净净的。这么算下来啊，他们可能就是中国历史上最早的月光族了。我们如果随便翻翻史书的话，经常能够看到某某文明、某某文明这样的词语。那么何谓文明呢？文明最突出的一个表现之一，就是你得有文字，能够传承自己的文化和思想啊。所以你看到没有，这个世界上被我们称之为是几大文明的那些早期文化，哪怕他们的字再过于原始和落后，无论是象形文字、楔形文字，但起码都有了自己的文字。有了文字之后，就要有书写的载体。但是无论是采用哪一种载体，都缺少不了啊，我们要亲自在上面记录。那么当年其实西方的书籍同样也是如此。有的时候我们去一些欧洲国家的博物馆，我们会看到啊，他们早年间的一些出版物，在当时的那种条件之下啊，其实知识书籍往往是掌握在教会以及一部分贵族手中的。那个年月，你身为贵族不认字儿也是一个很正常的现象。为什么呢？那就在于啊，一方面是属于这个教廷的保护垄断，另一方面呢，还是因为啊相应的技术没有诞生。因此呢，我们没有办法，只能靠抄写，同时使用羊皮纸，价格又是非常昂贵，一般的老百姓、一般的小贵族是承受不起的。所以呢，没有印刷术的时代啊，想让知识传播开来是极其困难的。那么我们中国人非常自豪的就是，无论是雕版印刷还是活字印刷，我们在世界基本上都是走在了其他国家和其他文明的前列的。那么像这种雕版印刷又是怎么最早从我们国家出现的呢？雕版印刷是我国历史上最早出现的印刷术，同时也是使用时间最久，在我国始终占据主流地位的文化传播方式，迄今已有1000多年的历史。雕版印刷在整个世界文化传播史上都有着举足轻重的地位，而在它出现之前，有一种复印的技术已经悄然在民间兴盛，它不仅为雕版印刷术的出现提供了重要参考，并且为后世保留了许多弥足珍贵的文化印记。这项古老的复印技术到底是什么？让我们从十块大石头讲起。公元627年的时候，在陕西凤翔的陈仓，也就是如今的宝鸡市石鼓山，在那个地方呢，有人发现了10个石鼓，看起来呢，就像是呢用石头做出来的可以敲响的鼓一样。这些石鼓上面呢刻着很多的文字，一开始呢老百姓不认识，认为啊这是神赐予我们的符书。后来呢有文人发现啊，其实这是秦国人记述的一些啊关于啊他们的君王出游打仗，关于别人在春游的时候啊如何兴致勃勃的这么样的几篇文章，但是呢刻在了这10个石鼓之上，一时呢在整个中国的文化界就引起了轰动。所以当时很多文人呢就纷纷跑在这里啊，用我们今天话说，这就是一个网红打卡地，我们得到这儿留念一下。怎么留念呢？哎，
当时韩愈就写了一篇诗文，叫做什么呢？《石鼓歌》。但是《石鼓歌》里面有一句啊，就是“张生手持石鼓文”，这让我们听起来就很有意思吧？那么重的一个大石墩子，怎么可能用手来拿着呢？其实也就是说，在韩愈那一个年间呢，拓片这个东西啊，已经是很常见了。其实这个拓片怎么做呢？啊，特别简单，原理很容易。我们可以拿这么一个书签啊，厚德载物的这么一个竹签，给大家做一个、啊、这个演示啊，不是真的做拓片。真的做拓片呢，我们这里面还是缺一些东西的啊。比如说，一般情况之下呢，我们还得，找到合适的纸。另外呢，还得准备像什么用中药白及泡的水，因为那个水啊泡出来之后它有一定的粘性，因为我们需要把这个纸呢印湿了之后给它贴在这个石碑之上，而这个白及泡出来的水啊正好具有这个特点，可以让它中间没有任何气泡的严丝合缝的贴在上面。贴完了之后呢，啊，我们再用这个墨拓啊，或者说墨包，蘸上墨汁之后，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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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轻轻的这么去敲打，一点一点一点点点，在墨石碑上就是啪啪。一点点点点，一点一点，最后把字迹给敲出来，一个很细致的活，一般人呢如果没有学习过啊，是完成不了的。咱们今天呢就在演播室里试一试啊，看看咱们这块能不能够成型。假设我们说这是一块石碑啊，来，我们现在把这个纸要在上面抹平。这个墨啊，不行，晕透了。试了半天啊，这两溜啊多少能出来一些了啊，就是在这个过程当中啊，用墨呀用水啊都特别的讲究。哎，简单的说吧，就是按照这样的工序，我们可以看到啊，厚德载物这几个字呢就被我们拓印下来了啊。当然这个技术很不过关，也是鉴于条件所限，所以说呢我们就是模模糊糊拓出这么一个样子来。那么当时古人呢就是借用这样的方式，把这些石碑，就是在他们看来前人所做的一些文化信息被他们拓印下来，才能够流传于世的。拓印技术的出现让文字的复制成为可能，当时的人们究竟是如何应用这一技术的呢？为此我们走访了中国印刷博物馆馆长孙宝林。一般情况下，比如说我们距离几百年前、一千年前的那么书法大家，他留下来真迹再刻成这个碑文以后啊，那么通过拓片呢，实际是遗存了他的一个真类似于真迹的东西。否则的话，在过去我们还没有照相技术的情况下，那么很珍贵，而且被一些藏家藏在手里，那轻易不示人的。那么把他的书法刻下来，再通过碑拓的形式拓下来，使我们普通人也能看到书法大家的这种字迹和笔迹，所以在书法的传承方面和普及方面起到了很大的作用。拓印技术出现后并没有用于书籍的复制，究其原因，一是在石头上刻字要耗费大量人力和时间，二是刻石的字体都较大，很难将篇幅较长的文献复制下来，再加上拓片的装裱和展阅也都很麻烦，所以很难用拓印技术来进行大规模的文献复制。随着人类进行知识传播的诉求越来越迫切，在拓印技术发展的同时，另一种技术的出现为雕版印刷术的出现提供了技术条件。
这是一场漫长的文化传播方式的变革，从竹简的笨重到手抄的繁琐，人类在进行文化传播的过程中遇到了诸多的困难。改变这一局面的是一种诞生在古老的东方国度的技术——雕版印刷术。雕版印刷术的发明绝不是凭空的，而是受到了当时拓印技术的影响。除了拓印之外，雕版印刷术的出现还有一个重要参照，其实和拓片的原理几乎相同，雕版印刷呢也是要借雕刻然后拓印类似的技术才能够产生的。雕版印刷术它是怎么形成的呢？有一个说法啊，说是当时在中国古代的时候啊，人们非常注重啊印信的使用。当然这个印呢不是我们想象当中的都跟故宫的那些宝一样，那些玺一样硕大的一个，没有没有，往往呢都是可以随身携带的，因为你要经常来使用嘛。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人们就逐渐的发现，哎，既然我印上面刻上的文字和花纹之后啊，我可以一张一张的刻出来，假如说我把印放大一些，木印逐渐放大，我刻的内容是不是就可以多一点了呢？我原本是刻的张腾岳藏书印信，好，我现在可以多加几个字儿：张腾岳和他们家的猫咪最爱看的书都在这个地方，我谁也不给借，每个人要借的话给我100块钱，最多借一天，当着我的面看，马上就得还，行不行啊？说出这么一大话来就开个玩笑啊，人们就想，是不是我把这个材料放大之后，上面容纳的字迹就更多了，这样我印出来的东西纸张不就可以变得大了吗？我不就可以印出更多的东西来了吗？这很可能啊，其实就是我们雕版印刷最早的一个起源了。至于说雕版印刷术是什么时候出现的呢，没有一个特别完整的特别精确的时间段，但是根据文献以及一些历史研究，我们可以看到应该是在隋末唐初这个时间段，雕版印刷就已经出现了。雕版印刷术没有在纸张出现后立刻出现，而是经过了400年，诞生于隋唐时期。其中的原因是什么呢？我们常常讲啊，雕版印刷起源有三大来源或者三大的需求，一是教育的需求，二是呢民间生活呀，就是隶书隶法的要求，三就是宗教啊刻经文的需求。那么我们说教育的需求，哎，这里有意思哈。比如说我们都知道的，隋末的时候，公元605年，科举制度从公元605年就开始了，啊，大家知道今天的教辅很盛行，当年为了考好，为了取得功名，也是需要读课本、读教辅的。这个时候大量的考生的需要，就催生了使一本书怎么能复制的更多，这也是雕版的需求。第二个需求呢，哎，我们刚才讲了民间生活、民间隶书。中国是个农耕社会，24节气也已经获得了世界非遗，我们依靠节气来种植庄稼来生活啊。那么这个时候呢，我们包括贴门神啊、贴年画啊，这个时候都需要有大量的复制，所以民间群众的生活、民俗文化也是它一个催生的需求。再有呢，就是宗教，佛教传入到中国以后，这些经文的复制印刷也是成为了重要的需求。那么我们说这就是雕版印刷的三大需求。雕版印刷出现后，在我国很长一段时间内，人们都利用它来进行书本的复制，有时政府会组织刻工进行大规模的书籍印刷，印刷出的书籍也叫做官刻本。官刻本的内容多种多样，有经文、四书五经，还有国家的律法条例等。在官刻的历史上，不得不提到的一个人就是明朝的开国皇帝明太祖朱元璋。朱洪武坐稳了江山之后，就向老百姓颁发了一部书，名叫什么呢？就是大诰啊，也就是所谓的洪武大诰。他就是把呀自己审案呢、啊、还有国家的大明律啊等等啊相关这些内容抄到了这本书里。当时呢，为什么要给每个老百姓家里发一本呢？就是老百姓遇到了不平的事啊，你觉得官府可能冤枉了你，你可以头顶大诰
去告状，因为这是皇上允许你的。看到了没有？在那个年间，朱元璋为了完善自己的这个官吏制度，为了让自己的治理更加合乎他的心意，居然都想出了这种办法，用出版物的方式帮助老百姓去了解明朝的律法。那你想一想，到了明清时代，这个雕版印刷有多么的繁荣。今天啊，眼看着就要过年了啊，咱们今天呢也为了节日增加一点喜庆的色彩，为此啊，印刷博物馆给我们啊弄了一个年画的画板过来，让我们在现场啊给大家印印看，增加一点过年的气氛。祝愿大家啊这一年都能红红火火、开开心心的。这是我们中国传统的吉祥画的题材啊，花开富贵。来，我们现在呢其实就是按照制作年画的方法，拿这一块板子呢来给大家印制这样一幅图。年画嘛，咱们少不了红颜色，哎，先在这里倒上一些。然后啊，我们要把这个颜色啊要小心一点啊，我们得让啊，哎，它这个上头这种刻出来的宝瓶牡丹上面都得有我们这红色。这第一回给大家刻年画啊，这个不知道效果怎么样。哎，很好很好，当然我们做的这个非常简单。什么叫印刷呢？首先就是来印，把纸搁在上面印，然后呢用这个东西不停的刷，这个过程啊其实就是印刷这个词儿的来历了。哎，今天长学问了吧。哎，我们不仅过节过得高兴，同时又长了学问，多好的事儿。雕版印刷不仅有官方组织进行的官刻，在民间也同样盛行。民间的刻本与官刻相对应，称为私刻本。当时的大户人家为了子孙的教育，常常会拿出一些经费进行刻书，甚至建造专门的藏书阁，比如赫赫有名的天一阁。官刻和私刻共同繁荣，直到明清时期，雕版印刷术一直是中国古代主流的印刷方式。前面我们也讲了，雕版印刷呢，实际上到了今天为止，在我们国家还有被利用，但是它真正繁盛的年代呢，大概就是在宋啊、元、明清这几个朝代。但是肯定有人在听到我说这段时候，会产生一个巨大的疑问，那是什么呢？不是书上说在宋朝我们就有活字印刷了吗？的确呀，这是我们小的时候啊，只要上课的时候老师肯定会给我们讲的呀。那就是在《梦溪笔谈》当中就说了啊，在宋代的这个庆历年间呢，有布衣毕生，又为活版，其法用胶泥刻字，薄如前唇，每字一印。就是说呢，在大宋的庆历年间呢，有一个普通人，没有官身的一个老百姓叫毕生，他呢发明了活字。但是好像那个活字跟我小时候看到的那种铅活字还不太一样。为什么呢？首先从质地上来讲，它是用胶泥粘土制造的，用火呢把它像烧陶瓷那样烧得比较坚硬。那当时毕生怎么使用它呢？其实呢，我们就说呢，找一个铁板，那就是一个铁的模具，然后呢在下面搁上像松枝啊、蜡呀，再加上这个纸灰之类的东西啊，盖在底下，然后呢这个字儿一个码上去，码上去之后呢，拿火一烧，它底下这些东西一融化了，不就粘上了吗？在上面拿一个板子给它压平了，压平了之后啊，我们就可以拿它来进行印刷了。那么今天呢，在我们的演播室现场呢，这个道具呢就是啊，我们说古代的活字印刷的一个模板，上面呢是一首诗，谁的诗呢？就是李白的那首啊，日照香炉生紫烟。我们今天呢就给大家简单的展示一下，如果是木活字或者是胶泥活字，当时是怎么来使用的。其实就跟我们刚才啊给大家做这个年画一样，
方法是一致的。哎，我们弄上点墨，然后呢，还是用这个棕刷涂均匀了啊，别哪儿多哪儿少的。趁着没干，赶紧把纸搁上去，然后我们刷。看看怎么样？哎，大家看啊，望庐山瀑布，李白。日照香炉生紫烟，遥看瀑布挂前川，飞流直下三千尺，疑是银河落九天。印刷效果还是很不错的啊，感觉到啊，就好像我们真的是用印刷机印出来的一样啊。这部作品我很满意啊，但是可能大家就会有一个疑问了。如果说当年技术这么纯熟，在宋代就已经出现了，为什么我们一直看不到它的踪影呢？哪怕是到了清朝，我们在印制《四库全书》的时候，为什么不用活字印刷呢？在教育宗教的需求推动之下，到了隋唐时期，雕版印刷诞生了。从此，民间和官方都大量使用雕版印刷来进行文件书籍的复制。到了宋代，沈括的《梦溪笔谈》里记载了布衣毕生发明泥活字。新技术的出现是否会带来老技术的衰落？雕版和活字又将何去何从？雕版印刷，首先我们说它有没有自己的不足之处呢？当然有了。大家想啊，雕版印刷用的是什么？必须是整块的好木头，然后一个字儿一个字儿的去雕。假如说雕到一半的时候，啪，有一个字儿给它雕坏了，怎么办？重新把这块板子毁了，我们再来一块。这就是它的一个不方便的地方了。再有，这些木板，首先如果是一开始使用的话，可能没有什么问题。随着日久年深，板子可能会裂，会重铸，甚至呢会受潮然后变形，这样同样也没法使用。再有一点，一套书我就得刻一套板子，我换一本书我还得重新再刻一套板子，这个消耗啊实在是过于巨大了。但是当年这些刻工们的技艺也确实是非常精湛，精湛到什么程度呢？有这么一个传说，说什么呢？当时官府啊给赏钱的时候怎么赏？您刻完了这板子搁到这儿，我抓一把金粉往上面一撒，你能挣多少钱就看你这个字啊刻得有多深。假如说您能刻这么深，满满的都是金粉呢，如果您只能刻这么浅，那您的工钱可想而知了。所以这也反映出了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这个雕版的质量好不好跟刻工的手艺有着很大的关系。假如材质也不好，刻工的手艺也不好，那这本书只能说是粗制滥造。既然这么不好，那为什么不用活字印刷术来替代它呢？如果说我们的批量生产不大，往往用雕版啊，雕版刻出来以后，我刷印十份，刷印几十份，刷印一百份都可以。那活字印刷有了什么样的好处呢？大规模的修书使用活字本，它比较方便。比如说我们这两个字刻出来以后，可以用人们，可以说我和你，这样的我们都可以反复的使用。那如果刻成雕版呢，我们就是我们，我和你就是我和你，这个东西是不可分开的。所以这种两项并存呢，是根据它的生产方式或者生产数量的多少来决定的。所以雕版呢，直到今天还有活字印家谱，在一些地区仍然有活态化的传承。所以我们也庆幸哈，到了今天活字印刷、雕版印刷我们仍然可以看到，这个也是文化的一件幸事。虽然毕生发明了泥活字，但由于泥活字易膨胀，在印刷过程中效果不够精美，常常出现字体歪斜等缺点。
活字印刷术并没有大范围的流行开来，然而到了元代，有一个人却使用活字进行印刷，并对毕生的方法做出了改良。那这个人是谁呢？这个人呢叫做王祯，他在元代也算是非常有名了。用我们今天的话来说呢，他算是一个博物学家以及一个植物学家，或者准确的讲呢，他是一个农学家，因为他写了一本书，这本书叫什么呢？这本书叫做《农书》，里面详细记载了一些农业种植的方式方法，还对一些啊这个植物进行了分类，应该说是中国啊在这方面比较权威的一部书籍了。可能啊就在这个印刷的过程当中，王祯自己试验了之后发现啊，毕生的想法不错，但是需要改进的地方太多了。就比如说要把一个一个字儿，一个一个已经制作好的木活字从这一堆字里面挑出来，那就是一个非常繁琐的活，需要这个人本人呢非常熟悉汉字的结构，因为每一个活字上的字其实都是反的。我们现在给大家一堆反的字儿，您能认得出来吗？估计也没有几个人敢保证自己看过去之后就100%的不出现一丁点的错漏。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我们就需要啊有一套特别合理的排版的方式，同时呢怎么能够便于人们迅速的去找到我需要的那个字儿呢？同一个声音之下它会有不同的字儿啊，我怎么找到正确的字儿呢？于是王祯就在这方面啊下了挺大的功夫，发明了一个叫转轮排字盘的东西。转轮排字盘究竟是什么样的呢？它又是如何使用的？为此我们采访了中国印刷博物馆藏品部主任赵春英。那么这个盘是做什么用的呢？也就是说我们的文字在康熙字典中有4万多个字，那如果说我们散落起来的话，肯定是不容易查找，不容易使用的。那它在古代当中也一样，它是当时刻了3万多个字，那么来怎么把这些3万多个字给它排列起来呢？他就发明这个转轮排字盘以后，按照这个区域，我们这区域呢在古代它是一种韵律，相当于咱们这个发音的韵母的发音一样，那么他用这个拼音，然后把这个文字呢排在这个区域里，也就是说把这些文字进行了分类。当我们使用的时候呢，其中还会有两个人，其中有一个人在念稿，念稿的人呢他直接会把这个区域的，比如说我们要找六语，我一看我就转动这个字盘来找到这个六语，哦，这个六语在这儿，排在我们的排版盘里。它同时呢因为可以转动，就减少了我们自己来回移动的这种劳动力，也节省了劳动力，也进行了一个快速的印刷。它在古代上来讲呢还是最早的机械化。虽然毕生和王祯进行了活字印刷的尝试，但可惜的是他们二人的努力并没有引发我国印刷行业的大变革。在王祯去世100年后，德国的美因茨，一个叫古登堡的人，改变了世界印刷术的历史。这个图片呢，就给我们展示的是古登堡，他是一个德国人，生活在呢文艺复兴时期，大概就是15世纪。那么根据当时的一些文献记载啊，首先他是一个商人，作为一个商人我们都知道具有非常敏锐的嗅觉，对于市场上的未来变化他把握得很准确。文艺复兴时期知识开始大规模的传播，再也不是教会可以自己独立垄断的一种资源了，因此市场上对于印刷制品的需求是非常大的，所以古登堡就开始投资，包括借高利贷，然后呢用来进行印刷机的研制工作。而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他在西方开始使用金属活字，并且最终使用了含有锑的铅锡合金作为主要的原材料。为了保证啊这些字都能够服服帖帖的整齐划一在一个平面之上，他还使用了呢葡萄酒厂碾压葡萄时候用的一个大碾子，制成了自己最早的一个印刷机，也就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复原的等
大的这一胎。这台设备是古登堡发明的印刷机，在我们这里是1:1进行复制的。那它的工作原理呢是，首先呢在这个位置上放上我们的印板，印板以后呢我们会有一个这个装墨的墨台，然后呢在这个印板上呢进行刷印油墨，附上一张纸。这个时候我们要进行加压怎么办呀？像我们古代是用手加压了，那但是现在有机械设备呢，我们就不用手了，我们就把它推过去，推到这里面。推里面以后呢，我们就用这个扳架，手扳架来扳它。扳它以后呢，我们来进行加压。加压以后，一张纸就印好了。印好以后呢，我们再拉出来，把这张印好的纸我们取出来。这样就要比我们古代的用手刷呢要快了很多。我们可能就能有200张。找到了合适的活字材料，发明了印刷机，古登堡的印刷事业可以说是万事俱备。然而古登堡不知道的是，一场严重的经济危机正在等待着他。1452年呢，古登堡已经完成了印刷机的制作，但是此时此刻呢，他却陷入到了经济危机当中。前期投入太大，还没有产生效益，资金没有回笼，因此说难以为继。逼不得已之下啊，或者说按照当时通行的惯例吧，找到了一个放高利贷的商人，叫做福斯特，借了一笔钱，终于开办起了活字印刷厂。有了这笔钱之后，他的事业就可以继续进行下去了。所以在1452年的时候，古登堡推出了自己的第一本用印刷机印制的书，就是圣经。其实它的原理啊和毕生的原理没有区别，只不过呢就是把木活字和泥活字换成了铅字而已，或者说是用铅锡合金制作的字而已。这个可以说是西方用活字印刷的第一本书，就是圣经了。但是呢，没有想到的是，就在他非常高兴的时候呢，他的债主啊，这个福斯特跑来了，说你欠我的钱必须得还了，现在利息是多少。后来俩人呢为这个事儿还告上了法庭，法庭呢最后判福斯特获胜。似乎呢古登堡为之辛苦奋斗这么长时间的东西啊都要交给别人了，幸好有他的好朋友给他拿了一笔钱，这样呢古登堡才算是把自己的工厂给赎了回来，因此他的印刷事业才得以继续展开。否则的话，这段历史咱们又得往后延续了。古登堡印刷的圣经质量精美，一上市就被抢购一空。印刷圣经的成功不仅为古登堡带来了不菲的收入，之后的几个世纪里，古登堡发明的印刷机也一直被西方使用。毕生发明泥活字后，元代农学家王珍对它进行了改良，使用了木质活字，并且发明了转轮排字盘。但木质活字仍有不耐磨、易腐蚀等缺点。200年后，德国的古登堡发明了铅锡活字，并改装出了最早的印刷机。从此以后，印刷技术开始在西方迅速发展起来。18世纪末，工业革命的浪潮席卷了整个欧洲大陆。就在此时，一种新的印刷技术诞生了。这个技术就是由我们现在看到的这张照片里当中的人物阿罗伊·塞尼菲尔德发明的。这个人呢，他的父亲就是一个德国的演员，所以呢他本人对于戏剧非常痴迷。后来啊，他也成为了一个剧作家。那么我们想，任何一部戏剧，哪怕是在现在，我们要想让它火怎么办呢？有一个很简单的方法，那就是做推广、做营销啊。这个时候，任何一个剧作家都希望自己的作品能够大卖，需要去印剧本，同时还要印出一些精美的海报来。偏巧此时呢，他的父亲已经去世了，可以说呢，他的经济状况非常不好。如果请当地的印刷厂给他印制的话，哎呀，那个花钱还是不少的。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啊，他想干脆我自己印吧。那该怎么印呢？
应该说这个人是非常聪明，由此啊，他发明了石印技术。石印技术也就是我们后来说的石板印刷，它是根据油水不相容的原理创制的一种平板印刷的方法。那么石板印刷机到底是如何完成图文印刷的呢？这是一台手动石板印刷机。那么我们看看这机器上面这块石板，那么它的特点是什么呢？就是它整个平面比较细腻，在我们印刷行业来讲呢，它也就是平板印刷的前身。那么什么叫平板呢？也就是说它的这个图文的地方和没有图文的地方，它几乎在一个平面上，这是跟我们铅板相对而言的。石板印刷具体是如何操作的？在一块平滑的石板上，先用油性笔绘制图案，然后将石板打湿。由于油水不相容的原理，石板上有图案的地方不沾水，再用沾有油墨的滚筒在石板上整体刷墨，图案的油性部分会吸附油墨，而空白部分由于沾了水，因此不沾染油墨。最后在石板上放置空白纸张，刷印后一张石板印刷的图画就完成了。石板印刷在一块石板上反复进行，同时不需要雕刻，大大降低了印刷的物质成本和人力，因此它出现后在西方迅速地流行开来。过去啊，在这个方法之前曾经出现过铜板印刷技术，但是价格比较贵，而且不太方便。这一下呢，它改进了之后啊，人们发现哦，突然之间这种印刷方式啊，不仅仅可以给我们印刷书籍，而且可以印刷很多非常精美的图画，由此石印技术就开始推广开来。后来这套技术啊，就迅速地在世界范围内流传开来了。1834年，塞尼菲尔德因病去世，此时他的石板印刷术已经在世界范围内流传。没过多久，石板印刷就传入了中国。就这样，印刷术完成了东西方的互鉴，回到了它最早出现的地方。和石板印刷一起传回中国的还有铅活字印刷术和印刷机。西方的先进技术使中国的印刷业进入到了机械工业生产阶段，推动了中国近代印刷工业的发展。1946年，世界上第一台通用计算机在美国诞生。此后，人类进入了电子计算机时代，计算机的发展又给印刷术带来怎样的生机呢？当计算机诞生之后啊，印刷技术也发生了一次革命性的变化。这是什么呢？这就是照牌技术。我们说前面我们在讲啊活字印刷的时候一再强调，当时需要一个排字工人，然后呢对照着小样，拿着这些字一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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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去排。在这个过程当中，后来使用的大都是铅活字，很少有人用铜活字了，因为铜确实比较贵，铅呢来源很方便。但是常年这么下去的话，对于排字工人而言是一个特别大的伤害，慢慢的很容易啊出现铅中毒的现象。再有，那就是有可能会出现丢字儿、落字儿或者串行的情况。我记得在我过去看的一些书当中啊，这种情况也是真的会出现的。没有办法，书都印好了怎么办呢？给你再印上一个小纸片啊，写上错误订正，哪哪哪是错的，这种情况是时有发生的。而此时呢，西方因为有了计算机之后，他们采用一种新的方法，就是把原本需要人工去排的字啊，我通过照相技术由计算机来最后完成版本的排列，最终做到减少错误率的发生。因此这项技术啊，对于西方的这个印刷产业而言，绝对是一次重大的变革。今天我们使用电脑打印已经非常方便，然而早期的电子照牌机器没有数字化，使用起来非常麻烦。
我们这一台呢是手动照相排字机，那它的工作原理是这样的，就是说我们在，你看这有一个那个我们一个这个玻璃片上全是这个汉字，那么我们在它之前呢是这个汉字呢都是放在这个签字架上的，现在呢为了我们就是又快速又减少污染，把这个字呢放在这个玻璃片上，那我们使用的时候呢是把这个玻璃片放在这个这个操作台上，我们当我们需要这面是放一个原稿，当我们看到原稿的时候呢，其中有一个字在这个寻找它的字时呢，我们就移动这个操作台，找到我们需要的字，找到我们需要的字以后，这有一个曝光按钮，我们这样一按按下来，那么它这块呢摄像头就进行曝光，最后呢它这个文字就曝光在这个储字的这个胶片盒上，等我们把我们需要的这些字排到一定程度以后，再把这个藏有胶片盒的呢拿到暗室进行冲洗，这样呢我们一个板就基本上排好了。1974年，西方利用计算机进行电子照排的机器已经发展到了第三代，然而汉字却迟迟没有进入计算机，这是为什么呢？那么源自于西方的这种照排技术啊，对于我们国家来说也是一个启发，但是我们不能照搬过来，为什么？因为对于他们而言，他们是拼音文字，26个字母打遍天下，随意排列组合怎么都可以，反正就是这26个字，哪怕是排版对他们来说，如果一个一个字母去排的话也是相对简单的，但是到了我们这里就比较麻烦了。我们为什么呢？我们的汉字实在是太多了，咱们在上小学的时候哪怕1年级就得掌握200-300个字了吧，那么到后来我们说稍微你能看懂点书的话，最起码得800到1000字吧，那汉字字库容纳的字就更多了呀。在这种前提之下，照搬外国的技术肯定是不行的，所以我们在1974年8月设立了国家重点科研攻关项目748工程，研发汉字信息处理系统，希望让汉字能够进入计算机。那么当时参与这项工作的就是还在北大当老师的王选和他的妻子陈坤球。那么王选他们遇到的第一个困难就是该如何往计算机里录入汉字，咱们字实在是太多了，常用字最起码就得有6000-7000，甚至是7000-8000，至少是好几千兆。而当时的计算机啊，内存外存加起来有6兆算不错了，这个存储量就是一个非常大的难题。那么王选在这个过程当中啊，他从偏旁部首当中找到了灵感。汉字我们有特殊的结构，如果我们把笔画编码之后，也许就可以解决这个问题了。1975年，王选用参数表示规则笔画、轮廓表示不规则笔画的方法，把汉字的横、竖、折等规则笔画用一系列的参数啊精确的表示，将曲线形式的不规则笔画用轮廓参数表示，把几千兆的汉字字形信息大大压缩，存进了只有几兆内存的计算机。那么输入的工作完成了，我们该怎么输出呢？当时国外采用的是阴极射线管，利用电子对底片进行曝光。王选没有使用这种方法，而是创造性的利用激光，克服了电子容易失焦的缺点，发明了激光照排机，最终成功从计算机里输出了汉字。那么现在啊，我们可以看看图片。图片当中给我们展示的这份经济日报，就是当时我们国家用了王选院士发明的激光汉字照排系统之后整张输出的中文报纸。我们一定要记住它的日期，那是1987年5月22号。此后又成功地排出了样书5毫之见。汉字激光照排系统是我们的第一个计算机中文信息处理系统，后来还出口到了日本、欧美等发达国家，在世界范围内推动了中文信息化的全面发展。这一技术的发明使中国印刷术一举摆脱了多年以来落后于西方的局面，推动中国的印刷术直接迈入到了光与电的时代。技术的发展固然令人欣喜，但它又是否会带来古老技艺的失传呢？
就说印刷的非遗来说，我们国家在2009年由扬州的广陵刻印社，由南京的金陵刻印社，还有四川的德格印经院联合申报了中国的雕版印刷，成为了世界非遗。那么中国我们知道了雕版之后还有活字，比如说浙江瑞安的木活字印刷，比如说还有这个福建的木活字，还有江西的木活字等等。我们想把中华民族留下的瑰宝活字要进一步的来推进申遗，使这项呢古老的世界遗产能得到世界上认可，同时呢也传向世界各地。既有作为文化遗产的传承，又有光电技术的先进，今天的印刷术古老而又焕发着青春。我们用过的课本、看过的书籍、做过的试题，和直到如今也会用来以备不时之需的地图等等，都得益于印刷技术的发展。它默默地帮助我们复制了所有的信息，把它呈现在更多的大众的眼前。当书本中的知识不再是少数人才能获得的奢侈品的时候，整个社会也在悄然地发生了改变。印刷术就是这样润物细无声地影响着我们的生活，影响着人类文明的传播。如今我们每个人都离不开印刷工业，我们购买的商品包装、衣服上的印花等都与印刷息息相关，可以说我们的生活中充满了印刷术。今天的印刷术能够如此便捷，离不开前人们一代代的努力。从雕版印刷到活字印刷，从古登堡印刷机到王选的激光照排系统，正是经过人们一代代的突破，才有了如今与我们的生活息息相关的印刷术。它的故事值得铭记，它的下一站是哪里，值得期待。200多年以前，火车的出现为何引来漫天谣言和阻碍？从笨重缓慢到敏捷迅速，火车是如何一步步发展成为今天便捷的交通工具？敬请收看《解码科技史》，火车从工业奇观到日常出行。